没想到上次玩过以后还有这么多啊！让我想想，有了，点兵点将。这里是奥特曼区，这里是怪物区，然后这里是宝可梦钓鱼区，还有这里这里是动漫区，这里杂七杂八区，好吧，就开始啦！点兵点将，点到谁就是谁。钓鱼啊！出发吧！这是什么啊？恐龙胶囊，一起跑了。水怎么还没满？给我满！给我满！给我满！满啦！大家点赞点赞！咱就说这胶囊恐龙谁玩过呀？一把五颜六色的，我猜一个是啥？怎么是个海绵？准确的说是海绵恐龙，什么东西呀？不对，我是不是玩错了？直接扔进去，等它泡大才是正确打开方式吧？算了，道个歉吧，一上来就把你拉出来了，对不起啊！你这个笨蛋！钓鱼分了2个，这一包好像是玉粉，钓鱼工具有点可爱，所以这包也是一样的，一包玉粉。哇，天哪，满当当的！加入我的魔法药水！哇，散开了！还有一包是黄色的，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就要出现啦！我的鱼汤变成绿色啦，在绿色的水里面钓鱼。不对，是捞鱼。放我回去啊！好吧，钓鱼是这一打。螃蟹，还有八爪鱼，通通搞里头。准备好了吗？请欣赏我的钓鱼技术。成功了！下一个宝可梦，看这个样子啊，应该是个盲球啊！出来吧你！好大一个，给它去个皮。很光滑，我丢。怎么回事？用力过猛被我摔坏了吗？直接出来了！我说，妙蛙花，身上滑不溜丢的，这一丢水里就4脚朝天了。下一只。还有一把钓竿，这质量比刚才的好太多啦！刚才没钓到，果然不能怪我啊！来吧，看看这只，扔进去，开始冒烟了，赶紧给我冒，看看里面是个啥！来，出来！我抓一个精灵球，哇，是不是？一个精灵球，哇，太动了，哇！也就是说，我这个钓竿可以钓精灵球，是不是？这就是，哎呀，钓上，我身上有个东西。这好像是一只海参宝可梦吧？我老天，这么多大都没钓到，钓了一只最小的，哎呦！别走开，还有黄色的球，去吧！我看包装上写着总共9种哦，来吧，快出来吧，看我抓到哪一只！哇塞，是水衣布啊，这个我喜欢啊，好可爱哦！趁热打铁，最后一个开！哇，橘色的，嘿！终于有一个球是会浮到水面上。我看看妙蛙能不能站上去啊？出来了，得到了一只精灵球，而且这个可以打开，让我洗一下。开了。里面藏了一只巨型加布里亚斯，不过这只是一只精灵球吗？里面没东西吗？好吧，没有，真的就是一个球。能看到现在的肯定是玩不来的铁粉啊！咱们最后偷偷搞个彩蛋，哇塞，种类还挺多的呢，大家千万别说出去哦。大碧玉球，来吧，最后一颗。也就是说，等一下我有个便飘在这里吗？怎么这么久啊？我来，出来了。什么？你们还没点关注吗？再不关注就找不到我啦！